大家好，我叫范明克克切丽娜，我的中国名字叫卡佳，我来自俄罗斯，目前我是中国石油大学华东一名俄语教师，外事处特聘外事人员。我已经在中国生活有16年的时间，从小学中文，从小喜欢中国文化，对中国传统文化、中国的历史也非常感兴趣。在2006年，我第一次来到中国，因为我家没有大海，第一次来到青岛，看了大海，觉得印象特别深刻。我家里人都在这里，我丈夫是中国人，我们家有2个小孩。我在中国生活那么多年，所以见证了非常多的社会的变化，老百姓的水平提高了很多，中国的经济一年变化很大，全世界现在都认可了。中国对他的老百姓，对中国的公民，包括对外国人，也创造了很多发展自己的事业、自己的生活，实现自己的生活目标的机会。我觉得是中国跟那么多人创造的那么多好发展自己的机会，也能感觉是一种幸福。6年前，我们开始组织在俄罗斯找了学校，咱们在这儿中国的孩子，给他们介绍中国的文化他们的生活，他们的学校。俄罗斯学生给中国学生介绍也是传统节日，也是他们的学校、他们的城市，更多的学生能互相了解，也是希望促进中俄文化交流。